Rapin 成员 Rose 在2月28日出国之前进行了 COVID-19 检查，结果呈阳性，因此取消了部分海外日程，并接受了居家治疗。7日 YG 娱乐表示 Rose 已解除了隔离，并完成了疫苗接种，隔离期间没有出现特别的症状，现在的健康状况也非常好。Rose 也在个人 IG 上更新，即便无法出国参加品牌活动，仍贴出多张 YSL 时尚画报，金色的卷发十分迷人。新季度的团体画报也与 Lisa 一同换上复古套装，黑底白色圆点的小洋装搭配红色玛丽珍跟鞋，咬着手指的红唇性感又可爱。而为韩国品牌拍摄的早春背心单品青春洋溢，多样的魅力再次击中粉丝的心。